冯局长，请您一定要替我伸冤，那个马六只是只替罪羊，不是真正的杀人凶手。那你说真正的杀人凶手是谁呀、啊、陈家的二太太尤月娥。尤月娥？对，她在小少爷的药里面下了毒，并嫁祸给我爹。你是说尤月娥杀死了小少爷？是，她在药里面加了过量的马钱子。你有证据吗？没有。你看，你没有证据证明尤月娥毒死了小少爷，警局怎么能立案侦办呢？可是马六在临死之前把真相告诉了他同牢房的狱友。姑娘，这是警察局啊，警局怎么能相信一个死去的人说的话呢？冯局长，您的意思是要让凶手逍遥法外，你拿他没有办法。姑娘，你在质问我吗？我刚才跟你说过了，警察局不是菜市场，目前的情况你只有掌握了确切的证据才有的办，是吧？哎呀，我这公务繁忙，你先去吧，你先去吧啊！哎，有消息了我会通知你的，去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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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二奶奶，我是在帮你啊。又来了，老爷来了，老爷回来了，来了。王夫人来，小心啊。老爷回来了，慢点。哎呦娘，哎，你好点了没？好多了，好多了。看到你平安出院呢，我啥病都没有了。进去吧，房间都整理好了啊。谢谢娘。来来、哎、慢点，小心。嗯，阿布，玉良，哎，老爷，扶我去看二奶奶。哎呀、啊，老爷，您刚出院，着什么急呀、啊？二奶奶怀胎要十个月呢，有的是时间。哎、娘，算了算了，让她走走，让她沾沾喜气也好。娘最偏心。我偏心又怎么了？这谁给我生孩子，我就偏谁。娘，老爷，您出院了。嗯，余良，啊，你先下去。啊，是。老爷，这两天我害喜，本来想去医院看您的，都没去成。您看这屋子乱糟糟的，哎，坐。您这样看着我干什么吗？老实告诉我，这孩子是谁的？当然是老爷您的呀。我的眼睛说话。老爷，您干嘛这样看着我？尤月娥，我们两个连夫妻生活都没有，哪儿来的孩子啊？老爷，您真是贵人多忘事，那天您喝醉了在我这儿过夜的呀，您忘记了吗？想不起来的话，我拿样东西给您看。这是您落在屋子里的东西，老天爷啊，要给我们个孩子，
一次就够了。哼，这算什么？嗯，你不要以为拿着这个，我就会相信你编的这些谎话。不管老爷您相不相信，这孩子就是您的。您问我一千遍一万遍我都会这么说，您不认就算了，我认，反正肚子长在我的身上。说，证据不足，不予立案。我说什么来着？衙门是为有钱人开的，官官相护。你这么冒冒失失的去报案，那没用。那你要我怎么办？难道就这样算了？哎，你不是郎中的女儿吗？他能放毒，你也能放毒。伤天害理的事，我绝对不会做。
老爷，娘她糊涂，你可不能，你一定要为我们儿子讨回公道。老爷，儿子，这个仇他们不报，娘替你报，娘不会让你白白送死的。老夫人，您喝点银耳莲子汤吧。放这儿。娘。老爷。哎呦，天阔。哎，您坐着，您坐着。哎呦，您坐着。身体不好，不睡在床上。出来走干嘛？您坐，娘。坐坐坐坐坐，你坐，来来坐。哎呦！哎呀，好久没来娘这个屋坐坐了。对了，刚才啊，厨子给我炖了银耳莲子汤，我去给你盛一碗。我自己来。我来，我来。老夫人，我来吧。哎、我来。哎呦！花眼结果出来了，很不幸。林塔患的是淋巴癌，已经到了晚期。来来来来，来，娘喂你，娘喂你啊！啊，来，嗯，好，好喝。来，再喝一口，再喝一口。嗯，我自己来了，谢谢娘。哎呦，谢什么呀？娘。嗯，您瘦了。瘦了好啊，瘦了精神，瘦了走路利索。对。哎呀，过去也只顾着忙生意上的事，没有抽出时间来多陪陪你，对不起啊。还跟娘说什么对不起。哎，天阔啊，不容易呀。这一家人能和和睦睦，团团圆圆，比啥都强。嗯，这年头啊，兵荒马乱，娘不指望你赚什么大钱，只希望啊，你们都平平安安，这样就够了。对了，刚才你去二房谈些啥？谈啥呀？随便聊聊的。随便聊聊。好，这老儿肚子争气，这孩子啊，来得及时，雪中送炭。天阔、啊，相信我，有孩子就有希望，有了孩子啊，什么都会好起来的。啊，娘说的对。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嗯，会好起来的。哎，娘，嗯，你喝点。哦，来，好好好，你也来。哎，我来。来，来，我问问你吧。好好好。嗯嗯，来来来，莲子，莲子。嗯，我就知道你这孩子心软，下不了狠手。我告诉你，五毒不丈夫。嗯嗯，娘，这是什么？哎、别动，战川啊，干活去。哦，
你瞧，这是我换五块大洋啊，从跳大神王婆那儿买来的，叫百花煞。你闻，没味儿，还没颜色，像水一样，毒性可大了。你买这个做什么？你怎么来了？我想来想去，这样不对，我们不能这样做。为什么呀？来，陈家上上下下这么多人，不是每个人都跟我有仇，我们不能这么做。哎呦，你还考虑这么多？我问你，是不是陈家害死你爹娘？我告诉你，这豆腐没多少毒，毒死人要偿命，娘这点可不糊涂。你放心啊。不行，我们不能殃及无辜。那你还给你爹娘报仇吗？报，一定得报。那好，赶快回家去，别露面了，这事交我了，当我欠你的。不行，我们不能这么做。这叫以毒攻毒，以牙还牙，你懂吗？快撒手。不行，我爹在天之灵不会让他这么做的。你，我不管了，你爱报不报。一刀捅死你！你不是死了吗？你巴不得我死是不是？可我马王爷命大呀，我又活了。把刀放下，有话好好说啊！我问你，是不是你让冯局长抓我，要杀我灭口？不是我，马六，
你知道我这个人的，你知道我对你是怎么样的吗？你不能冤枉我呀，你。我冤枉你？自打你收到勒索信那天开始，你他妈就想杀我灭口，我他妈被人卖了还他妈替人数钱呢。不是的，真的不是这样的，你冤枉我了。那勒索信是阿婵寄的。你放屁，阿婵不会做出这种事儿。有话好好说嘛，你先把刀放下来，我慢慢跟你说。别乱动啊。好。我跟你讲，这事都赖你，酒后吐真言，让阿婵钻了空子。他跟他那个老相好大双子写了勒索信给我，敲诈了我。你出事以后他就跟他跑了。跑了？不可能，阿婵不会做出这种事儿的，不会做出这种事儿的。我当初就跟你说了嘛，阿婵不是个好东西，你就偏不信。你凭什么？凭什么说这勒索信是阿婵写的？我有证据，你要看吗？我拿给你看。别耍花样，起来。我。这个，你给我。你们夫妻一场，这个你总认识吧？是我给他买的，好像在哪儿找到的？在他老相好那儿啊。老相好？他老相好在哪儿？玉桂街一个专卖女人胭脂水粉的百货店，这小子在那儿给人当伙计的。是我给他买的。他妈臭婊子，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二奶奶没事吧？二奶奶，二奶奶没事吧？救命啊，救命。跑。二奶奶，里面怎么了？你还想跑？我他妈宰了你。二奶奶，求求你别杀我，别杀我。二奶奶，二奶奶，我也出事了，快来人，我出事了，出事了，快来人。你娘，大姐，怎么回事啊？啊，娘您别担心，我真的没事。大夫说我只要留院观察一夜，明天就可以回去了。都怪月娥不小心，害您吓着了。你呀，我让翠玉去陪夜，你不让。这下好了，折腾到了医院了，啊？我真的没事，就头给磕了一下。我以后一定会小心的。哼，你说实话，是不是马六回来了？谁？马六。大姐，您别吓我，马六不是死了吗？哼，是死是活，你心里明白。哎呦，您怎么说真让人瘆得慌。好了，佛祖保佑，佛祖保佑啊！幸好啊，没有动了胎气，不幸之中的万幸。哼，我想告诉你啊，这女人怀孕的时候啊，千万要小心。不要太大意了，知道吗？我知道了。嗯，好吧，你就歇着吧。啊，我让下人在外面守着，有事你就知应一声啊。谢谢你啊。哎呀，走了。你还杵着干嘛？走了。
哟，娘，嗯，这么晚了您还不歇着？你不回来我怎么放心呢？娘，有什么事儿吗？老二晚上磕破了头了，进了医院了。哦，幸好没动到胎气，大夫说了叫他留院观察一晚，明天呢就可以出院了。知道了。这马六啊回来了。马六啊，也不知道翠玉这丫头说的是真是假，一惊一乍的，好像见到鬼似的。还有谁见到了？嗯，没有，不过听下人说呀，好像听到二房屋里面传出来叫救命的声音，他们进去的时候就看到老二晕倒在地上。哎，不是说马六被打死了吗？怎么又复活了呢？娘，他复活好，他复活了，很多事情就不会死无对证了。哦，天阔，来来来，哎呀，这二房啊，怀孕已经这么多日子了，我怎么不见你上心呢？这看你整天神龙见首不见尾的，忙生意也不至于忙成这样吧？你是不是？娘，时候不早了，您快歇着吧，我还要做份合同。不不不不不，我不累。我们呢，谈谈话。好。我看你啊，整天闷闷不乐的，我这心里头啊，也不是滋味儿。娘，放心吧，我什么事儿都没有。啊。娘，赶明呢，我带您去画舫，完了咱们进山转转，好吗？那好吧。可是你呀、啊，也别太累了。不能太晚啊！哎，有些事情啊，能放手就放手，交给下人去做啊。明白。娘慢走啊。哎。哎呀，看这天儿要起风了。老家有句话说，一场风讯不理他，二场风讯不问他，三场风讯就冻死爹和娘。看来我这百十来斤儿是要扔在这儿，给人免费肥田了。哼，咱们这把没油没肉的骨头空架子，挨了枪子儿挺地上，野狗都不肯，哪还谈得上给人肥田啊？等一打起来，我就跑。跑？看见那边四具死尸了吗？三个人肠子流了满地，一个脑袋开了瓢，全都是逃跑的，给处决了。跑？哪儿那么容易？反正都是意思。兄弟，哪人呢？白云山。会打枪吗？我告诉你啊，一会儿要是打起来千万别抬头，就这样，我就把脑袋夹在裤裆里一直往前冲，等你冲过去了，玉皇大帝就会赏你一个活命的令牌。这样咋打枪啊？打枪打个屁，
不告诉你，共匪的枪法神准着呢，枪头一拉，脑袋开花，这就跟伸手往脑袋上贴膏药似的。哦，我给他们运过盐，他们应该不打我吧？兄弟，小声点，你不想活了？这话你就敢讲？有人来了，快拦我吧！鬼地方无遮无拦，要打起来连个藏身的地方都没有，只好连夜叫来这班新来的壮丁，挖一条一丈七尺宽一丈三尺深的壕沟。这逃跑的情况怎么样，严不严重？刚才处决了几个，给控制住了。抓逃兵一定要狠，嗯，抓一个杀一个，绝不能手软。你要是手软，我敢说呀，这个团不出三个月全跑光了。还有抓差拉夫也要狠，这些老百姓油条得很，你要不摆出阎王样来，他们才不听你的呢。都给我快点，天黑前必须干完，听到没有？听到了。我走。小伙子，受伤没有？没有。身手不错呀，叫什么名字？赵建武。该吃饭了。那你娘呢？她去慈云寺烧香了。哦，这个你做的？嗯。
行啊，会做饭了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你呢？你怎么不吃啊？我吃这个。别老吃这个，吃坏肚子的。弟弟慢慢吃，我干活去。嗯。这些个抓来的壮丁啊，都是有粮吃粮玉帝投降的货，真打起仗来啊，三个也抵不过共匪一个，可是逛起窑子来，哼，都跟那脱生的小鬼似的，一个个跑着快着呢，你说都是这样的兵，能不打败仗吗？剿匪剿匪剿匪，剿到今天这匪越剿越多。他是谁啊？报告，他是我的一个老乡。老乡，我给你两个小时，找个地方叙叙旧。两个小时以后，准时归队。谢谢长官。走吧。秀，上那儿走。哎，菜来了，有请慢用啊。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怎么跟个叫花子一样？你几顿没吃饭了啊？来，慢点，不够再点啊。说说你吧，剑五哥，你怎么当上兵了？我没什么可说的，碰到抓丁的没跑掉。那你们队伍准备要去哪儿啊？我哪知道，队伍到哪儿我就到哪儿呗。剑五哥，我是来找你的。找我干嘛？我娘见钱眼开，非要让我嫁给那个臭流氓，我就跑出来找你了。我去了码头，去了兴隆客栈，还去了白云山，都找不着你。我找你找得好辛苦。你说你一个大姑娘家在外面瞎跑什么呀？那也总比嫁个臭流氓好吧。总算老天开眼，让我找到了你。剑五哥，剑五哥，我不求你喜欢我，只求你让我留在你身边行吗？我什么都会干，真的。我是当兵的，我得打仗，我怎么留在你身边？我不管，反正你去哪儿我就去哪儿，我这辈子跟定你了。我孙文秀非赵建武不嫁。